世界我来了，在未来世界里面要请你们帮我找到我心爱的东西。那你有兔子吗？兔子，那我不想跟你玩。奇怪，他们想玩游戏，为什么不自己准备道具啊？过关了，耶！我要给你们一个小鸡，他要纹呐 ，Touch ID 耶，这个指纹的。我们等一下会不会在路上找到指纹的主人？哎，这有一个，这有一个，哎，这个走路关卡，移动关卡，移动关卡。每周日晚间8点，饥饿游戏。